Hello，大家好，这是指纹浏览器专题的第4篇，我们来演示下比特浏览器。为了和前3篇的内容有所区分，那这期视频会重点演示一下指纹浏览器里的一个产品，那就是云手机。所以本期视频会分为2个部分，一个是比特浏览器的基本操作，另一个就是看看云手机是怎么回事儿。好，那我们接下来就来看一下基本操作。首先当然是先下载比特浏览器，那你直接到比特浏览器的官网，然后点击下载，然后选择自己的系统就可以。这一步我们就省略了，直接关掉。那进到指纹浏览器的客户端，这个页面大家应该很熟悉。左边浏览器窗口，这个就是桌面端环境。一会儿我们再讲云手机环境，主要是讲这2个。那桌面端的话，我们直接点开创建窗口。窗口的名称你就可以随便写，底下重点是要去配置一下代理的方式。那它也包括了自定义代理和通过 API 提取2种方式。那自定义代理也是我们最熟悉的一种，我们可以选择代理的类型。这里就有很多种，那大家根据自己的代理的类型去选择。通常来说，我们用的都是 SOCKS5 或者 HTTPS。你选择 SOCKS5 之后，那只要你去 IP 服务商那里买了相应的服务，你就可以填写主机代理端口、账号、密码这4项。填完之后，你点击确认就会生成一个环境，那我们直接就打开。那这里我们就成功的运行了一个环境，这里也有相关的 IP 的信息。当然你也可以去检测一下 IP 的质量怎么样。那可以看到这个 IP 质量还是不错的。接下来你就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去注册账号也好，或者去下单购物也好，或者运营自己的自媒体也好，根据自己的需求去操作就可以了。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云手机。在指纹浏览器中，我们通常可以看到一类产品，那就是云手机。那按说指纹浏览器的桌面版也可以模拟包括像安卓、iOS 系统，为什么还要多此一举？这里就要简单的说一下，桌面版主要是通过修改 User Agent 和屏幕的分辨率来实现模拟移动端的操作。但是大家还记得我在第3期视频中列举了多少种指纹浏览器的指纹吗？那其中通过 WebGL 指纹就可以识别桌面级的 GPU 信息。那同时这种方法也没有办法去安装原生的移动应用程序，也就是安卓的 APK 文件。所以关于云手机，我可能会有时间再去开一个单篇，详细的来聊一聊不同的品牌、不同的技术的差别。回到比特浏览器，和其他品牌相比的话，它有2个特点。第一个就是高性价比，大家可以去对比一下价格。另一个就是它开放了包括 ADB 和 root 的权限，然后配合自动化的脚本，是可以实现深度的自定义功能的。那接下来我们就简单的看一下云手机的基本的操作。我已经创建了2个云手机的环境，它会稍微有些不同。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点击创建环境，在计价的时候就是根据算力的类型来计价的。我们可以来看一下，主要是大家留意一下，后面有国际版和中国大陆版。如果说你的环境是国内的环境，那你就去选择中国大陆版。所以你要根据自己的网络环境来选择。如果你能配置海外环境，那你就用国际版。否则的话，我建议还是使用中国大陆版。那后面我也用中国大陆版来简单的和大家演示一下。我们直接打开。那先说一下大家比较关心的如何获取 ADB 和 root 权限。那如果是 ADB 的话，就是在你环境的右边更多操作里，这里可以开启 ADB。在右边你可以看到这里有开启 root 权限，你只要点开确定，可以看到执行成功。那这样也就开启了 root 权限。那剩下的就跟我们在手机端操作基本是一样了，你该怎么做怎么做。另外，如果说你需要用到手机的存储，包括摄像头，那你可以这么来操作，就是转移至手机，点开。那这个时候你就要用你的手机去扫描二维码。我和大家来演示一下。那首先我们先连接一下手机。现在我就把我的 Pixel 手机做了一个投屏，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来扫描。那这里我们就可以用微信扫描来操作。
们直接用微信扫描。那可以看到，现在手机端就已经可以操作我们的云手机了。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来使用我们自己手机的摄像头来操作云手机并拍照。我们点开摄像，我们点击允许。那这个时候我们比如说就拍一下它，我们来拍一张。我们回到桌面，我们再点开相册，那可以看到吧？这是我之前拍的一张图片，这是我刚才拍的一张图片，拍的不是很清楚吧？但肯定是可以用的。那这样的话，我们就解决了一个问题，就是怎么在云手机里使用我们的相册和摄像头。好，我们现在把手机断掉。那其他的操作就跟我们操作一台手机是一模一样的。如果说你需要在手机端去运营社交媒体，比如说像抖音或者 Twitter、Facebook 等等，那你就可以点击右下角的应用市场来去安装和下载。那这种方法使用抖音有一个什么好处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设置，我们点开网络，我们可以看一下 SIM 卡，可以看到既有运营商的信息，也有手机号的信息。这对我们注册 TikTok 还是很方便的。那我们关掉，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它的费用：24小时$0.03，加上15分钟$0.07。我刚才演示，再加上我之前的测试，一共是扣了$0.3。大家可以感受一下这个价格是不是能接受。好啦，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啦。如果觉得有用的话，可以订阅我的频道，也可以点赞、收藏、评论、转发，一键三连。那就这样，拜拜。